露营。不知道啊，啊，我想是去上的。它这个很浅呢，是不是？不是啊，就水位很低呀，所以它水那么清澈啊。对呀，你看那么浅，可以下去。到时讲那个这女人，我是女人。我想等一下哦，要留里面，然后找那20块的哈。哦，那个你让他睡哪里？你跟我讲嘛，你都要。这样还可以露营，还算不错，这样还蛮好用的。可以啊，我们都有可以露营啊，这个东西。你20块准备好了哈。好，好像这边的。对，快到了。哦，对。不是啊，不是啊，怎么都那么像？这里啦，哎。不是啊，还没。没有，他在转过去啊。很像呢，很像呢。他转过去还没有到。哎，20块是我的啊，不是你们的。我们都忘记了，在谁的手上都是。杨姐，就爱吃的杨姐。没有，他贾老板你要讲的。你给老板，哎，我想想，我们现在这边很细这边啊。你看这个吧，你可以站老板前面，绝对挡不会挡到啊，肩膀就湿歪了。你看出太阳了。太好了，这是小夏，这小夏带成这样，这个红心美出门对不对？对呀，对了，这就对了，这里对了，好了，你肯定对。青美，露营。阿美，这个是吧？还没有了，还没有了。今天我笑脸街啊，现在讲话要温柔一点。小夏在笑了，你们真好吃的。露营纯正。讲话那么大声又不懂，哪里个没讲？哎，你看广吗？你看我，只是角度不一样。你看什么？就是这样。再另外来一遍，马高里爬山。太美丽了。天气又好，特别被想西人的对吧？光是爬上去，哎，你在讲几把烟，干几把烟，进来啦！哎，你们要重快一点好不好？警示一下子跑掉了。来，美女，快点！哎了，做跑起来。好，换我，快点，小夏来，慢落啊！真的人会看不来。你啊，我要今晚给我这款的哦。1、2、3。你不是我，你也气我，你。啊，没有啦，有。我看那个镜头，你有啊？好，只有那个镜头。嗨，小夏，你今天真好，来玩这里，好高兴呢。我这玩那贵妇团的呢哈。小夏还去我们那个牛肉干，他说下次明年。好，明年再补。张姐不吃啊。再想装，下个月补好了啦。哎，好。好了，可以对哎，我们啊，这个比赛，你用张家界马上去韭菜锅啊。收挂吧。今日体力无够，今日时间哎呀，我这少年，你哪在讲？我们排去哪里？让他排，然后怎么样？他像少年，对啊。后面一抖啊，要讲啊。要讲那明年的事情。明年想去日本啊。
谁收的？我想去。对啊，哎，你看，日本洗温泉是吧？温泉全部洗温泉。没人家洗呀。啊。裸汤的，我们洗过了，裸汤的。不然你两个